哎，瑶瑶，你干嘛呀？快点，快点，快点！噔噔噔噔，这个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这怎么穿啊？这样穿啊？哎呀，今天的主题可是泳装派对，你就穿成这样怎么行啊？有那么好的气质，当然要穿出来给大家看看啦。可我现在下去还有事情，你必须把它给我换上。等下我过来检查。哎，走啦，瑶瑶，给我换上。瑶瑶，这也太暴露了吧，瑶瑶。这么好的身材不露出来，太浪费了吧？姚君墨，林维玲，好久不见，听说你在国外留学，刚刚回来，想不到你的身材跟学业一样，达到了国际水准，完全具备流行的骨感美啊！我可不是恭维你哦。换好了没有啊？哎，哥，你怎么在这儿？你们俩见过了吧？哎呀，快点 ，party 开始啦！快点。今天我特别的开心，因为我的哥哥姚君墨先生，还有我的好闺蜜林维玲小姐都回国了，所以为了庆祝，我特意办了这个 party。感谢大家来到这儿，稍后还有惊喜，希望大家玩得开心，嗨起来！来，再来，嘿，呀，嘿，看我的，嘿，啊！你看什么呢？再来，嘿，那边是你朋友啊，不如我们一起过去啊。没兴趣。徐冉，我们可以合个影吗？对啊，可以合个影吗？请问可以和胡总一起合个影吗？不好意思啊，你们拍就好了，不打扰了。谢谢啊。再来，嘿，来呀，跟我呀。嘿，来啊！哎呀，我来帮你们，来，再来。到自助层去了。瑶瑶加油！加油，瑶瑶！
喂，你应该记得，我们是按小时收费的。现在我需要你的服务，到自助餐去了。林文林，啊，你干什么呢？请问胡总，您有什么需求吗？去帮我拿个松饼吧。好。松饼。怎么没有奶油？还有 cheese， 还有胡椒粉。吃松饼配胡椒粉，我口味独特，不行吗？我要胡椒粉、黄油、cheese， 还有你们这里所有的酱都给我来一份。哦，还有饮料和餐巾纸，谢谢。来，小姐。啊，谢谢。不客气。胡椒粉、黄油、cheese、番茄酱、草莓酱、千岛酱，还有饮料和餐巾纸。您还有什么需求吗？暂时就这样吧。好。你在干嘛？我在记今天为你提供的服务。到目前为止，我已经还了3600块钱了。怎么可能那么多？让我看看。胡千羽，星期一上午买矿泉水也要记一次，星期二下午送外卖也要记一次，刚刚帮我开车也要记一次。当然了，我们是按小时收费，不是按次数收费，现在通通不算。以后需要我的签名才能生效，给我重新记。哎，我胡千羽，你还给我！哎，我们重新开始记。胡千羽，你还给我！到处在找你们，怎么在这儿啊？肚子饿了，想要吃点东西。别吃了，有好玩的，来。维林，快点。嗨，大家好！接下来就是我们本次 party 的重中之重。大家都知道，瑶瑶小姐一直热心于慈善，因此特别筹备了本次慈善拍卖会，所拍得的善款将全部用来医治山区患有唇腭裂的小朋友。那么接下来有请我们今天的商品上台。你带我来这里就是为了这个？胡总，帮小朋友献点爱心吧。我捐你钱不就行了？一定要上去吗？胡总，你那么爱做善事，现在就派你出马，加油！好好表现。哎，瑶瑶，你觉得要不要上去奉献一下我自己？你呀，谢谢，算了。哎呦，你不要跟我客气啊，为你帮忙是应该的。你看台上那些人，哪有我机灵活泼呀？想要得到好价钱，当然要重量级的人物出来。还是我最有色相，知道吗？耶耶！算了吧你。好，活动现在正式开始，有请我们第一位帅哥上台。好，你的身份是网球运动员，你愿意花多少钱和我身边这位帅哥共度美妙的一天呢？好，现在可以开始叫价啦500，一千。哎，怎么样？有没有喜欢的？2千。对了，
我从来没有听你提起过感情方面的事，或者我们两个还是好闺蜜呢。老实交代，你可不要告诉我，你连个初恋都没有啊！2500。好，现在已经有人出了2500的高价。好，1、2、3，成交！来，跟我走。看台上吧，到李总了。去。有请下一位俊男上台。好，你的身份是？我学的是航空科学和工程。哇，这个专业比较少见啊，你可以解释一下吗？他是研究火箭跟导弹的。哇，研究火箭和导弹的是一位极品啊！姑娘们要抓住这个机会哦。好，现在开始叫价。5000、8000、10000。哇哦！果然学导弹的就这种魅力啊！还有没有比1万更加高的价格呢？没有的话，这位极品就是属于您的了。成交！哎，别扯开话题，难道真的没有感情经历啊？你等下一场吧。着什么急啊？我在美国上学的时候，有遇到过一个比我大的。大多少？20岁。大那么多，那真是大叔了。我怎么从来没听提起过啊？我们两个因为很多原因没有办法在一起，我很难过，所以就没有告诉你。哎呀，没关系，反正现在已经过去了。你看，台上有那么多优质男，喜欢哪一个，我会帮你。对不起，瑶瑶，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好的，我们现在台上只剩下3位帅哥了。那你们的特长是？我？什么？你说我？哎呀，他的特长是黑着脸。树伟这句话说的倒挺对的。黑着脸，不错。那您的特长是？我能令所有女人快乐。能令所有的女人快乐，这个特长特别吸引女性。那么接下来，让我们看一看她的才艺，给出你们的价格。你不跳舞吗？那我来吧，诸位。OK，1、2、3、4。好了，好，现在到了我们特长是黑脸的这位先生了。现在开始开价吧。1万、15000、2万、3万。不错。哇哦，到3万这个高价了，还有没有比这个更高的呢？还有吗？我可以出钱买自己吗？不成，这回坏了规矩，还会让你台下的铁粉大失所望。还有吗？价已经出得这么高了，3万了。5万。哇，5万，已经出到5万了，还有没有更高的了？还有没有？6万。哇，6万，6万，这位小姐出价6万。7万。
已经出价到7万了，7万，到了本次拍卖会的最高峰了，终于出现了惊人的7万了。还有没有标的比这个价钱更高的呢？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8万、9万、10万。哇，10万，惊人的价格终于出现了。10万，第一次；10万，第二次；10万，第3。等等，哇塞！我出15万。15万！是的好啊！抱歉，这位小姐，现场只收现金，所以能拍动我们黑脸先生的是瑶瑶小姐。好的，今天所有的男生都已经拍卖完了，今天的拍卖会也该落幕了。哎，别，还有我好。哦，还有一个库存商品，那么接下来大家对它开价吧。不行，要60万了。没有人开价吗？我们不要看衣服。我也有才艺。好的，他说他也有才艺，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放下了包袱的情感，你跟着一变成快乐崇拜，开心不开心的都跟我来，传开去建立快乐的时代。好的，你的才艺大家都已经了解了，那么接下来大家对他开价吧。看来这个商品促销也卖不出去呀。没有人要啊。 200。200，怎么才这么点啊？好，她已属于这位美女了。别，你不信你再问问别人，这才200你就。走吧。好的，本次拍卖会顺利结束，谢谢大家的爱心。我200。 拜拜。你刚才为什么不多出一点呢？难道我在你心中就只值200块吗？这家务事好不好？200已经很多了，我现在又没钱，还欠别人钱。可是这样我很没面子嘛。哪怕你再多出点，后来我再补给你也可以啊，对不对？哎，我不跟你说了啊。哎，我还没说完呢。拜拜，李总。哎，是你啊。 今天玩得很开心吧？对呀，啊，李总，这是你的围巾，我已经洗干净了，谢谢。哦，没关系，其实你不用这么客气。哎，对了，其实我应该谢谢你才对，你做的用户反馈我已经看了，非常的不错，对今后的产品推广很有帮助。那都是应该做的工作，没什么。怎么了？你没事吧？今天时间也不早了，哎，要不要带你去看医生啊？你也早点休息。你还好吧？千羽，今天都没拍到，真的对不起啊。没关系，小诗，我今天就不送你回去了，因为我还有事。啊，好啊，那你路上小心啊。 好，我先走了，谢谢。我先走了。再见。拜拜。哎，千羽，今天我们拍到了。啊，好啊，那你路上小心啊。我先走了。好。哎，
谢谢你，李总。啊，没关系。其实以后你不用叫我李总，叫我沐尘就可以了。那你以后叫我维林就好。啊，好。喂，看什么呢？听说陈叔最近在休假，那一会儿你怎么回去啊？他顶陈叔的班，先帮我开这一阵子。哦，那今天晚上你自己回去吧，接一下你的司机，不介意吧？什么意思？你不是已经搬回来了，还要去哪？嘘，秘密，不会不答应吧？啊？这你都同意啊？李卫玲，今天你老板把你借给我当司机，对不对，千羽？别反悔哦。走吧，拜。嗯？哎，对了，今天正好我也没开车，你送我啊？哎呦，老板，我刚才喝酒头好痛哦，要不然把我也带上吧，好不好？别装了，走吧，走吧。沐尘，你觉得我是不是要换一个造型啊，让自己变得更好看一点？为什么？不然刚刚为什么没有人拍我？一定是今天穿的衣服不对。哎，人家林维玲不是已经把你拍了吗？哎呦，可是那价也太低了吧！你们都比我高啊，尤其是老板。你不懂，你看好。那，难道我们两个长得有什么差别吗？哎，老板，你看起来好像情绪不太高啊。没有。嗯？啊，我知道，放心吧，老板，我不会说出去的。你又知道什么了？你。哦you，如此疯狂的中了毒，I'm going crazy over you，出人的店中传说中的幸福，耶！能请到老板的代驾，真的很荣幸啊。姚总，我们去哪儿啊？我们不是早就认识了吗？叫我君莫，不然多生分呢。君莫，我们去哪儿？回你家。去胡宅？对啊，去胡宅，送你回去嘛。送我？对啊，借花献佛，请你代驾把你送回去。哎，我们上次见的时候你还在读高中哎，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怎么样？过得好不好？挺好的。啊，那就好啊。你这次准备要长留吗？啊，我那天看到报道，好像你跟胡董事长有一些误会，不要紧吧？那都是网络上传言的。那就好，毕竟你是在胡心阿姨家长大的嘛，都是亲人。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你随时叫我。谢谢。梅姨，你知不知道我中学的时候毕业册在哪儿啊？哎，我怎么见过？自己到书房找呗。谢谢梅姨。
回来了，我很想你。我说，你怎么把林董事长的画像给摔坏了？不是，梅姨，你听我说，我刚刚不小心碰到他。我说什么说呀？你这个扫把星，一回来就没有安宁的日子。那是你爸呀？不是，我只是一不小心碰了一下，它就掉下来了。行了，你不用说了，我亲眼看见的，你还在那抵赖，相框挂得好好的，你一回来就掉下来，你真是个丧门星，有你没好日子过。怎么了？胡董，你看呐，他把林董事长的画像给摔坏了。心怡，你倒是说呀，怎么不说了？不就是相框摔碎了吗？换个新的就好，吵什么呢？赶紧把地上扫一扫，别再伤了另外的人。胡董，就这么算了？扫把星，快走，快走啊！心怡，刚刚的事，对不起啊。我已经打过电话给画廊了，明天一大早就派人来修，换个画框就行，不用再多说。心怡，我知道外面有一些不好的传言，说你抢了我爸的股份，但是这些我都不相信，因为你从小把我带到大，我比任何人都要了解你，所以我一定会向所有人证明你的清白的。你最好给我老实待着，不给我添麻烦，我就已经很知足了。就像刚刚，如果你不到处乱跑的话，那个画框也不会摔碎了。我不需要你证明，管好你自己就好了。我想睡了。最近邱志新的动作很多啊。这次新闻发布会的时候，还发动了很多媒体，想要跟我们作对。但是因为没有得逞，反而更加不服气，说要抛掉手上所有的股票，跟我们作对。但是要收购邱志新的股票，并不是个小数目。
有人感兴趣吗？他倒是见了几个人，但是没有谈拢。不过听说乔丽很感兴趣。这几年，环球一直被我们恒盛在打压。为了报复我们恒盛，他们不断的在收购恒盛的股票。现在这么好的机会，他是不可能松口的。是谁在负责这个事情啊？邱志新这个人，戒备心非常强。不过他唯一信得过的就是他未来的女婿，黄浩然。我已经找人留意他了。千万要小心，绝对不可以让乔丽得逞。嗯。妈，我已经去公司了。对了，上次林威玲她生病是个意外，现在她身体应该恢复得不错了，而且试用期呢也快到了，别让她待太久。要我帮忙吗？不用，我会处理好这件事情。去吧。胡总，邱志新是不是和心意不合啊？你听谁说的？那天记者会就是他叫我过去的。我看到记者为难心仪的时候，他还挺得意的。所以在想，他们两个是不是不合？这件事跟你没关系，你就别再问了吧。咱们坐那边吧。请刷卡。怎么没看到李总啊？你怎么会突然问起李总啊？上次他借我的围巾，我还没还给他呢。哦。哎，对了。听说李总养了好多花，一般中午的时候啊，都会去花园浇水的。啊，要是上一次那杯咖啡洒在我身上就好了。李总，哎，是你啊！我不是说了吗？在公司里面，你不用叫我李总，叫我沐晨就可以了。工作的时候还是叫你李总好了。对了，这个衣服终于可以还给你了。啊，没关系了。怎么样？你咳嗽好点了没有？嗯，已经好了。啊，那就好。没想到你真的很喜欢植物啊。哦，是这样。我们家在英国海边有个农场，每年啊都会种一些各种各样的植物。后来到深圳以后，每年回家都会带一些花花草草过来。只要想家的时候，看一下这些花花草草，心里面就会舒服不少了。李总，送给你一样东西。这是在美国的时候，我也常常想家。有一次，
我和朋友去海边玩，就录下了海浪声。每次只要听到这个声音，所有的烦恼，所有的不开心，就都被冲淡了。想家，对我来说也没有那么的煎熬。希望可以帮助到你。谢谢。该说谢谢的是我，我来恒盛上班都是你一直在照顾我，我都没有好好谢谢你。没关系的，其实你表现那么优秀，等你过了试用期以后，我会申请把你调到别的部门，让你更好的发挥你的能力。要不要听一下？啊，好啊。来，一起听啊。他们两个在听什么呀？舒维，啊，打电话给林威林，让他去寄一份快递。寄快递？秘书处不是可以寄快递吗？干嘛让他寄啊？他的试用期快要过了，总不能让他一直留下去吧？也是。对了，让他先去买份快餐吧，记得要清淡滋补一点的。你中午不是已经订了餐了吗？我喜欢让他去。哦，好。不错。喂，王特助。林维玲，胡总需要订餐，要麻烦你跑一趟了。胡总订餐为什么是我来买啊？员工就应该服从命令，1个小时之内必须送到。从现在开始计时啊，不要迟到。哎 ，OK。我还有事先走了。啊？哦，好吧，你先忙。再见。这是胡总的饭。刚才不是说1个小时之内要买回来吗？现在时间已经过了5分钟，胡总是不吃冷掉的菜的。可是我已经尽了全力了，而且路程那么远，就需要那么多时间。我不觉得一道菜5分钟前、5分钟后能有什么差别。如果胡总不满意的话，我下次可以加速，但这次我已经尽全力了。哎，算了算了，看在你昨天帮了我一把的份上，过来吧。放那儿吧。
来，坐。最近病了，吃点滋养的补一补吧。那个给我。什么？本子。不是说要我签过名才算生效吗？快吃吧，吃完之后让你抵消一次代价。林文林，过来一下，这里有份快递，你去寄一下。喂。喂，是快递公司吗？我在恒盛后勤部，我有份快递要发。到时候我在办公室。好。Sorry， 小姐，你的东西呢？啊，谢谢。不客气。您好，请问谁刚才交的快递？喂，你好，是我，王书维。为什么我丢的钱包会在胡总那里啊？喂，什么？你说什么？我说为什么我在飞机上丢的钱包会在胡千羽的办公室里？我说为什么我的钱包会在胡总那里？你说话呀！喂，我信号不好。有什么事的话，我们见面再说吧。老板，林维玲好像发现钱包的事儿，需要我向她解释吗？不用了，反正马上就要离开了。好。喂，你好。你好，你是林维玲吗？是。你是？啊，我是张怀年呐，胡鑫的前夫。啊，你可能不记得我了。你来干什么？站住！我们已经离婚了，不再有任何关系。儿子是我的，你走。儿子我也有份儿。没有。不叫儿子可以。帮我把礼物给儿子。给儿子？你有什么资格看儿子？你走，我不想再见到你。你走。哎呀，真是女大十八变啊！怎么，不认识张叔叔了？闺女，来，过来坐。来，哎
来坐吧。我知道，你一定觉得很奇怪，我为什么突然出现？别的呢，我就不多说了。邱志新想把股票卖给乔丽，不知道你知不知道这个消息？哼，也许你并不清楚，邱志新跟你胡心阿姨一向不和，他本来想趁你这次回国大做文章。可是偷鸡不成反而蚀把米，什么都没做成，反而更加郁闷。现在呢，他想卖掉股票，我本想收购，可是他就是不肯卖给我。他是想趁机继续跟你胡心阿姨作对，所以找到乔丽。伟林啊，你也知道，乔丽是恒盛的死对头，如果他拿到了邱志新的股份，那对恒盛就非常的不利。所以这次啊，我想请你帮我。我能帮什么忙啊？你是林董事长唯一的女儿，邱志新当年是你爸爸一手提拔起来的。虽然他不喜欢胡心阿姨，但是对林董事长还是礼让3分的。我想请你帮助我收购邱志新的股票。无论如何，我是倩雨的亲生父亲。我和你胡心阿姨曾经有一些误会，但那都是年轻时候的事情了。血脉相通，血浓于水，我不会做对不起他们的事情，请你相信我。喂，是张总吗？这么晚给我打电话有事吗？今天你提的事情，我考虑清楚了。不好意思啊，我代林维玲向你道歉。林维玲，你昨天是不是往翔宇广告公司寄过一份快递？怎么了？是这样的，林维玲，今天早上公司接到一个电话，说你将一份装有 SuperVision 的设计图纸寄到了翔宇广告公司。幸好我们公司跟翔宇一直是合作公司，对方也已经将图纸及时的退回。但是你知道，对于恒盛来说 ，SuperVision 的设计图纸属于极度机密，是绝对不允许透露的。考虑这件事产生的严重后果，人事部决定不能让你通过试用期的考核，并且请你准备好，随时配合公司对此事的追查。哎呀，你怎么能犯下这样的错误呢？那个快递是胡总给我的，我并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你看看你，还敢把责任推到胡总身上？胡总所有的事情都是由秘书处负责的，怎么会让寄快递呢？我要去找他，我会向你们证明我的清白的。胡总，我有事要问你。昨天给翔宇的快递是你给我的，我根本不知道里面有什么，请你向 HR 解释一下。我日常的工作都是秘书处理的，你有什么问题的话，请找我秘书。袁玲，你，哎呀，快走吧！你以为闹到胡总这儿有用吗？快走，快走！你明知道这些跟我没有任何关系，为什么不替我解释？我不是已经回答过了吗？你身为一个基层员工，连这点规矩都不懂吗？千羽，是我忘了，昨天那份快递是我请维玲帮我寄的，本来想寄下个季度的推广方案的，我太忙了，居然会犯这种错误。好，既然是个误会，那就算了。君梦，你要负责把这件事情处理好，不要扩大影响。好。我会处理好的。胡总，不好意思啊。你要请我吃饭哦。嗯。请刷卡。
刷卡。姚总，你看一下要点什么？吃。不要难过了，本来做了一件好事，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我欺负你。今天谢谢你啊，要不是你的话，我就要离开恒盛了。我不是已经跟你说过了吗？今后见面时间很多，以后也需要你帮忙。好了，我不客气了。老板，要不要今天我再给林维玲打个电话，让她去买饭？这次给她规定半个小时就必须回来，你看怎么样？千羽，都有徐冉大明星的陪伴了，就把维玲借给我吧，省得打扰你们的两人世界。没有什么两人世界，我们是谈公事。千羽平时不是这种人，没想到他对维玲这么苛刻。我猜呀，应该是他们两个星座不合，最近水星逆行，诸事不利啊。啊，对，你看，我这儿有关水星逆行对12星座的影响，我给你念念啊。水星逆行于处女座的福德宫。走了，拜拜。你会启动改革模式？哎，别！哎，我还没说完呢！哎，我听算了。好的，下面我们继续了解台风海鸥的消息。来自中央气象台的消息说，在登陆菲律宾之后，今年第15号台风海鸥于今天的9点40分前后，在海南省文昌市翁田镇沿海再次登陆。登陆的时候强度为台风的级别，中心附近最大。这组画面拍得非常的好，很具有科技感，跟我们 Supervision 的产品主题非常的符合。对啊，一会儿我们要去见的一个摄影师是我一个很好的朋友，我已经跟他谈好了，到时候我们的正片广告也请他拍。千羽，上次 party 的事，我好难过，都没有把你拍走，特别想补偿你。怎么回事啊？怎么开车的你？刘琳，刘琳，你干什么？你的代价还没有结束。我不想打扰你们，欠你的钱我会还你的，车我不给你开了。千羽回来了。妈。吃饭了没有？还没有。梅姐，去端碗汤给千羽。哎，好。找到他没有？还没回来。没回来更好，外面的风大，把他刮到美国去才好呢。千羽啊，我去给你端汤。谢谢美英。
车。喂，瑶瑶，文林跟你在一起吗？没有啊，他下班的时候没有跟你一起走吗？发生什么事了？啊，没事，只是随便问问而已，谢谢。如果冷的话，穿上这个吧。谢谢。吴千语最近是不是很奇怪啊？她好像对你特别的严厉。她只有你一个妹妹，怎么不懂得怜香惜玉啊？哥也是为了锻炼我。我刚开始工作，也没什么工作经验，确实应该多锻炼锻炼。哟，千羽，这么晚你要去哪儿啊？我文件放公司了，我去取一下。哎呀，外面风很大，小心点啊！这么巧啊，知道我要来，帮我开门。怎么？去哪儿啊？文件放在公司了，我现在去取一下。哦，好。谢谢你，再见。拜拜。老板，你不是说要找我出来谈公事吗？你怎么不说话呀？现在半夜3更，找我出来兜风，晚上风又这么大啊！老板，是我最近做错了什么事吗？你会不会觉得君莫对文林有一点太热情了？太热情？没有啊，他对大家都很热情啊，他对我也很热情，今天还跟我聊星座了呢。不是，你记不记得上次在姚家开 party 的时候，君莫把维林送回去，我今天回去，君莫又把他送回来了。这怎么？你们不是从小就认识吗？他把林维林送回去，这很正常嘛。哦，老板，原来你把我叫出来就是为了说这个呀。老板，我也是个有家庭、有个人生活、有女人追求的人呐。下班以后，你这样随随便便把我找出来，就不怕我这个时候不方便吗？再说了，老板，难道我在你心中就是这么一个八卦的人吗？这些事情你要问，你应该去问女人呢，应该去问瑶瑶，怎么反过来问我呢？问瑶瑶？对。至于上次拍卖会上，你拍下我那一对10万块钱的房，可以露出这么惊讶的表情。谢谢。既然胡总这么隆重，那我也不能太过随便。
天我把你拍走，薛冉小姐好像不太开心。今天我们又一起吃饭，她不会不高兴吧？应该不至于吧。我和她就是工作上的接触，毕竟她是 Supervision 的代言人 ，Supervision 是公司的主要项目，跟她接触自然会比较多。真的吗？外界可不是这么说的。外界都说胡总和徐冉小姐郎才女貌，是有名的跨界情侣。这就叫做捕风捉影。人们往往都希望听到自己想要听的，看到自己想要相信的，这就是流言兴起的机制。瑶瑶小姐不也是吗？外面常说瑶瑶小姐魅力惊人，追求者无数。那既然你这么说，看来我就不用对徐冉小姐感到抱歉了。啊，对了，你哥还好吗？之前跟姚伯伯还是有些误会。这次回来之后好多了，可是有时候我真的想不明白，明明是一家人，为什么要闹得不开心呢？维林和心怡也是。这叫同病相怜吧。难怪最近他和维林走得挺近的。有吗？不过他这个人啊，是对长得漂亮的女生没有什么抵抗力。回头我问问他吧，如果他真的喜欢维林的话，那他就有苦头吃了。为什么？因为维林心里有一个喜欢的人啊，应该不会太容易忘掉吧？是吗？我倒是没有听维林提过。这个是我们女生之间的秘密。那你呢？徐冉可是国民女神，真的一点都不动心吗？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我吗？我喜欢那种，就算生活给她很多考验，她也总是笑脸迎人的那种女生。她把生活的这些点点滴滴，当成一种馈赠的女生。我一直觉得沐晨这个花神说话很神，没想到你被他传染了，也越来越神，根本都听不懂。郝先生，您看一下，这是我让律师出具的股权收购协议，您看看还有什么细节需要补充的？合同的细节我已经和贵方律师沟通了许久，没什么需要补充的。只是没想到这背后的金主竟然是您，林小姐果然深藏不露啊！我的身份比较敏感，感谢邱伯父念及于我父亲的旧情，没有把股份卖给乔丽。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再找一个时间代理双方的律师签订合同。我今天就先走了。林小姐，咱们好不容易见一次面，干嘛那么着急走啊？合作既然这么顺利，当然也要庆祝一下。来来，咱们喝一杯。林小姐，我看着您非常眼熟，咱们是不是在哪见过？黄先生，我们应该是第一次见面。是吗？那大概是林小姐长得太漂亮了，总让人觉得是在梦里见过。哎，我们还办手续呢，你别在这儿挡着好不好？对不起啊。不要堵在这儿浪费时间，要找出去找。黄先生，酒也喝过了，那我就先走了。林小姐，咱就不要再揣着明白装糊涂了，好吗？我什么意思？难道你还不懂？黄先生，请你放尊重一点。如果你再这样，我们就没办法合作了。哎，林小姐，别着急走啊！你的满意是我们的宗旨。拜拜。拜拜。我是出了名的千杯不醉，再喝一杯吧。你放开我！
怎么了？林小姐还真是不通情不达理呀！哼，看来这笔生意应该是做不成，你好自为之吧。威廉，他刚刚说什么？怎么听起来那么奇怪？没什么，只是我一个朋友经常喝醉，今天出了一点事情而已。哦，看起来很眼熟，我见过吗？应该没有见过吧，长得比较大众脸。对了，你怎么在这儿？哦，陪朋友吃饭。你呢？跟那个人谈事儿啊？对。时间不早了，我先回公司了。哦，我也回公司，走吧。先把这些分门别类、不清楚的地方再跟有关部门沟通。知道啦。瑶瑶，要不要帮忙？不用，你在后勤部还不够累啊？来我这里，怎么好意思让你出卖苦力呢？如果你真要帮我，就赶快帮我整理一下这些媒体的采访稿吧。前阵子恒盛30周年庆典，经济杂志、科技杂志、社会杂志陆陆续续的做了好多采访稿，看得我头都大了。就拜托你这个高材生帮我梳理一下啦。刚才是谁说不让我做苦力的呀？我只是动用一下你的财力和脑力啦。好啦好啦，谁让你是公关的呢？开始吧。瑶瑶，为什么我总觉得邱志新在处处针对心怡啊？哪有那么多为什么？还不是为了钱喽？他那么老了，要那么多钱干嘛？哪有人会嫌钱赚得多啊？贪念无穷，本来就是男人的特性嘛。瑶瑶，这个女生是谁啊？哦，这个就是邱董的女儿啊。你别看这个邱董平时看起来阴沉沉的，对她这个女儿啊可是疼爱的很，连带对她的男朋友都很上心。唉，那个黄浩然本来只是个销售，硬生生的给他提拔起来，听说啊还给他出钱开了个公司。可是这个黄浩然呢，听说很花心，没少背着他女儿勾三搭四的。你怎么突然问起这个啊？没什么，只是看着特别眼熟，像我一个同学。哎，你们动作快一点啊！好的。喂，张总，这件事情我不想做了。黄浩然这个人人品很差，我没有办法应对他。而且，我发现他背着女朋友在外面劈腿。如果被邱志新知道的话，我怕他会迁怒于我们，到时候事情会更糟糕。威廉啊，你不要着急，这件事情交给我来处理，对我可能更有利用价值。未必不是我们的一个机会，放心吧。Could be the shortest man in the world-famous university in the world. Only 4 letters, 1 syllable. Tell me, Mr. President, in simple language, what does the... 威廉，好久都没有你的消息了，你还好吗？您真的不能告诉我他的消息吗？非常抱歉，除了这个通讯账号，你的捐助人拒绝透露任何信息。我不知道你是谁，但我感谢你对我的帮助。以后我就称呼你为我的长腿叔叔吧。
真不好意思，好长时间都没有和您联系了，因为家里有些事情，来不及跟您打招呼，突然回了深圳。您资助我读书这么多年，却一直没有机会和您见面。如果您什么时候回国的话，给个机会让我见您一面吧。好啊，我也很期待这一天，亲眼见见我陪伴长大的小姑娘。你在深圳还好吗？回家了吗？已经回家了，不过我最近卷进了一件麻烦事。您知道，在我心中，心怡一直跟妈妈一样。前段时间，她从前的丈夫来找我，让我帮她收购我爸爸公司的股票，说是这样可以帮助到心怡。我也不知道是对是错。有些事情还是要顺其自然。如果做得很痛苦的话，那就不要勉强了。上次你不是说那个什么林胜鹏女儿出价很高，你可以从中间捞一笔的吗？怎么现在都不见有动静了呀？小傻瓜，着什么急呀你？咱们现在这2只股票可都是香饽饽，乔丽和林胜鹏的女儿越是着急买，我还就越不着急卖，让他们斗个你死我活之后，咱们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了。哎，我怎么觉得不靠谱呢？这万一让你未来的岳父知道你卖他的股票从中间捞好处，我看你怎么办？我有那么傻吗？啊，我和他女儿马上就要结婚了，他怀疑谁也怀疑不到我头上啊，是不是？你没事吧？我应该是吃坏东西了，打电话叫服务员。没事吧你？喂，前台吗？我是1508的客人。哎，这么快？快看一下他怎么啊！别动！干嘛呀你们？你们是谁？哎，你们到底想怎么样？我听老板说，黄先生还没有决定将股票卖给谁，所以让我过来帮您做个决定。邱小姐现在已经在酒店大堂了，我相信你一定不愿意让她知道刚刚发生了什么吧？你们到底想让我怎么样？邱董本来就有意将股票卖给林维玲小姐，还希望黄先生高抬贵手，让这合作顺利进行。如果黄先生答应，那么我现在坐下来和您谈正事；如果您不答应，想必邱小姐现在已经在电梯里了。邱董对他的女儿，大家有目共睹。如果让他知道您背地里做了这样的事，黄先生可能不太好解释吧。林小姐，事情已经办妥了，明天黄浩然就会联系您签署合同的。他这么痛快就答应了，没有再说什么吗？您放心，我们刚刚已经非常友好的交谈过，之前可能有些误会，但是他让我转达对您的歉意。还有，张总也非常感谢您的帮助，您就静候佳音吧。
背地里收购黄浩然股票的那个人已经查出来了，跟我们之前想的一样。老板，你现在要怎么处理？黄浩然这个人不仅好色，而且好赌。你联络一下澳门的朋友吧。好，这是他名片。OK。林文玲，等一下，干什么？我有事要问你。如果你不想被我妈看到的话，引起不必要的误会，你还是跟我走吧。你知道我要说什么？为什么收购黄浩然的股份？你在说什么？有人看到你和黄浩然在酒店见面，你要怎么解释？跟我解释，或者跟我妈解释，你自己选择一个。事情是这样的。Desolate Valley. It is now the most populated county in the United States. And in the hills surrounding this city of angels, world-famous tourist attractions, including the Griffith Observatory, a window to the stars. 林律师，收购黄浩然股票的那位神秘金主的身份查清楚了吗？目前还没有，我们已经通过各方面的关系打探，正在努力的追寻他。这就是所有事情的经过。我知道我现在说这些，你肯定不会相信，但是我这样做只是想帮助心怡，我想证明自己在恒盛不是只会添麻烦，而且黄浩然已经答应把股份给我，这事情很快就会解决的。好，这件事情我知道，我会尽快处理。先进去吧。记住，在我妈面前，要表现出没有发生过什么事一样。诸位，帮我安排黄浩然见面，尽快。好的。千羽，陈叔从老家回来了吗？还没，怎么了？如果说他真的有事没有办法回来的话，赶紧再找一个新的司机，不要让维玲整天开车，人家看见会说闲话的。没关系，反正我也要去公司上班，正好顺路。这是我的疏忽，我会尽快处理。太好了，吃饭吧。黄浩然为什么没有出现？打他电话也不接，你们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我总觉得这件事儿有点不大对劲儿。可能有什么预想不到的变故吧，林小姐。您先回去吧，我要向张总请示一下，有什么问题我会随时联系您的。
已经调查清楚了，林薇玲小姐就是在背后购买黄浩然股票的人。邱志新对林董事长念及旧情，所以才决定把股票卖给他。竟然打着我大哥的招牌，吃里扒外。他哪来这么多钱呢？他哪来这么多钱呢？林维林和张怀年私下里曾多次见面，他提供了收购的所有资金。张怀年，哼！是把门开开吧，当面跟他说个清楚，这样他也就死了心了。开门！我求求你了，心怡，我求求你了，有什么错我可以改。开门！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心怡，别进来！心怡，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替张怀年购买股票的事情，我都已经知道了。我不会跟你计较的，我也不想跟你计较。你走吧，回美国。我不想再见到你。心怡，你听我解释，我回来不是抢恒盛的股份，我知道邱志新想把股票卖给乔丽，但乔丽跟你是对手，所以我只是想帮你。那我应该谢谢你了。心怡，我真的没有别的意思。心怡，我求求你了，你是我最重要的人，我怎么可能会害您？你相信我好不好？心怡，你知道吗？世界上最残酷的事情是什么吗？那就是情已逝。这个情包括了亲情、爱情，还有友情。一旦一个人对那个人没有了感情，你做再多的事情都是没有用的。如果真像你所说的，你真的这么在乎我，为什么你不重视我的感受呢？为什么你还要留在这里，让所有的人都不开心呢？你走吧，回你的美国去，回到你自由自在的世界里去吧。心怡，我回来是希望我们一家人可以像以前一样开开心心的。
是没想到我回来会给您造成这么大的误会，这不是我的本意。我会暂时离开，但我会留在深圳。等我能够真正向您表达我心意的时候，我会再回来的。心怡，对不起。喂，你现在在哪儿？收购黄浩然股票的人就是林威林。林律师说，你派部下跟踪他很久了，掌控他的一切行踪，为什么你从来没有告诉我这件事？怎么解释？这件事情我确实知道，但并没有向您汇报，因为我希望在事情解决之前，不会再节外生枝，让您担心。而如果您担心在这途中，我有任何偏袒林威林的行为，那接下来这个东西，应该会让你打消疑虑。我现在出去一趟，把事情彻底的解决，相信很快会有一个满意的结果。妈，早点休息。股票让渡书。小姐几位？我找这个先生。好的。黄先生，昨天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你没有出现？问我？问问你自己吧。我？林威林，我今天就实话告诉你，我跟胡千羽已经签了合同，而且具有法律效应。邱董出售的所有股权，都已经转移到了胡鑫的名下。你跟我玩的任何把戏，对我来说都无济于事。也请你不要再纠缠我。哎，黄先生，你在说什么？到底怎么回事？你和胡千羽之间的游戏，我一点都不感兴趣。也请你们以后不要再把我牵扯进去，谢谢。小姐，小姐，那边有位先生，请您过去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胡千羽，你告诉我，黄浩然他说的什么意思？你什么时候跟他签的合同啊？这件事情不是你所能理解的。不能喝酒，就先喝点果汁。
你找我到底要干什么？你到底什么意思啊？这些照片我前2天就看过了，你到底想要我干什么？这些照片确实是我从他们那里得来的，不过你放心，原版我已经请他删掉，你手中的就是最后一份。不过我今天来，并不是为了这组照片，而是为了这些。听说你还去澳门，我的朋友也有同样的爱好，他说他认识你。据说你最近手气不太顺，在澳门欠下了一笔债。我来的目的，我想我也不必多说了，这是股权让渡协议，你只要签下了它，不仅股权的这笔钱，我会另外出一笔钱帮你还掉这个赌场。毕竟欠着高利贷的滋味，恐怕不是太好受吧。不过你放心，这笔钱绝对会无声无息的，邱董绝对不会知道。如果有人跟我进行这样的买卖，我一定会觉得非常划算。不知道您觉得呢？我现在也不知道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是我已经知道你和心怡是怎么看我的。我知道我不管我怎么解释，你们现在都不会相信我。不过没关系，我会用我的行动来证明我的真心。进去吧。这什么地方？为什么带我来这儿？这里是我们家的一套公寓，既然你已经被赶出来，今天就住这儿吧。这里有机票和支票，请你明天马上离开。胡千羽，同一个招数不要对我用2次。从我在美国踏上飞机那一刻起，你就不断阻挠我回国。我回来只是为了亲情，为了找家。在心怡没有见到我之前，我是绝对不会离开的。亲情，如果你真的在乎亲情，就不会暗中抢购黄浩然的股份；如果你真的在乎这个家，就不会被反动派利用不断的来攻击我。林维林，你还不明白吗？你如果留下来的话，事情只会变得更加糟糕。光是你创始人孤女的身份，就可以让恒盛纷争不断，流言蜚语还少吗？我对恒盛没有贪念的，而且说的那些话，我一个字都不相信。说什么心怡5年前杀死了我父亲，还夺走了我的继承权，难道你信吗？我没有时间再陪你废话。我在网上帮你重新订了机票，班机时间明天早上9点。你的真心就留在机场见证吧。我说过，我是不会离开的。林维林，你能想出100种方法留下来，我就有101种方法可以赶你走。
这一次我必须留下来，因为这是你5年前欠我的。林小姐，走吧。林律师，你再让我等一下好不好？就等一会儿。对不起，林小姐，你必须要走。走吧。林律师，你在我们家待了那么多年，你看着我长大，我求求你再让我待一会儿好不好？就一会儿。好了，你别再为难我了。林律师。这么久远的事情，也要翻来覆去说个不停。难道说，这么拼命的想要留下来，是想重温旧情？怎么可能？就算我再傻再笨，也绝对不会再爱上你第2次。绝对不会。对，不会再被你迷惑，不会再为你动心，更不会再爱上你。如果你不相信，就把我留下来，看我会不会为了你动摇。你说什么？反倒是你，怎么那么激动？难道说，想重燃旧情的其实是你？重燃旧情？我看你是痴心妄想吧。话说的再漂亮也没有用，一切还是要看行动。你敢跟我打赌吗？赌什么呢？赌让我留下来，看我们谁先重燃旧情。先动情的人先输。如果你输了，就让我留下来；如果我输了，我离开，绝不回来。错爱你2次，就是对我最大的惩罚。好，我就跟你赌。但是在这个赌约结束之前，你只能住在这个公寓里。你所有的行为都必须在我的掌控之下，手机要24小时开机，我才能掌控到你。还有，我有自由进出这公寓的权利，所有条件没有商量的余地。就算你能控制我的人，但是你也控制不了你自己的心。没关系。我们就拭目以待嘛。好，我会住在这个房子里，也会答应你所有的条件。现在，你可以走了。对了，还有一件事。什么事？这就当是预约赌注吧。我建议你混蛋！你给我滚！
些办公用品啊，经理让我们按部门分好。唉，人家一大早的工作都是各种文件的报表，我们可好，一来公司就是干体力活。这大学真是白念了。昨晚的电视剧啊，可精彩了。怎么了？被亲姑姑夺产的豪门小姐回来复仇。哦，结果啊，把公司弄得人仰马翻的。哼，那电视剧啊，怎么跟现实那么像？那可不嘛。哎，我听说那个豪门小姐私底下还暗中收购股东股份，还有跟亲姑姑抢公司呢。那胡家呀，不会轻饶她的。哼，谁知道呢？哎，干活吧。维林，我在娱乐中心等你。我马上过去。哎，就是他。是啊，就是他。这份文件就交给他吧。知道怎么写。就是他吧。就是他。就是他呀。是啊。怎么样，服了吧？哇，蒙进了。瑶瑶，维林，你怎么这么憔悴啊？知不知道现在整个恒盛都在传你和胡家抢黄浩然的股份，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流言蜚语传得可真快啊！瑶瑶，你太心急了吧？人家刚到，说那么沉重的话题，这可是娱乐中心哎，公事免谈。来，要不要玩一局，轻松一下？如果你不会的话，我可以教你。嗯，不用了，我在美国的时候也偶尔会打台球的。哦，那需不需要我让你两杆？好吧，咱们来一局。哇！原来是隐藏实力啊！维玲，我不记得你会打台球啊，你什么时候学会的？我在美国打工的时候学的，打工地方的人都叫我女版丁俊晖。怎么样？要不要我让你两杆啊？别高兴那么早，笑到最后才是赢家。当时就告诉过你，不要四处打工，你需要钱可以找我嘛。心也未免太放心了吧？而且，留学打工还会耽误正事。不会耽误学业的，我的时间规划做得还不错。谁告诉过你留学的正事就是全部拿 A 呀？留学的另外一件正事就是和异国帅哥陷入一段又一段的浪漫爱情，爱情学业两不误。你就是因为没有分清主次，才会单身一个人回到祖国的。真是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啊！要是谈恋爱就能拿学分，那你早就是博士后了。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啊？你这个甜心先生，女生通。我记得，在美国上学的时候，好像女性恋爱心理学都要你留校任教了吧？瞎说，我读的可是法律 ，OK？ 还是笑脸啊，更适合你。你知不知道，你刚才进门的时候，脸色多让人担心。不好意思，让你们担心了。所以啊，你为什么要收购黄浩然的股份啊？我收购黄浩然的股份，只是想帮助星爷，而且我不希望我爸爸辛辛苦苦打造的事业落到外人手里。只是没想到，会引来这么多的是是非非。那你有没有跟心怡解释啊？他为什么要把你赶出家呢？心怡只是为了锻炼我，而且一个女孩子本来就应该独立啊。离家就是独立自主，那宇航员岂不是地球上最独立自主的人？你这么做只会让别人误会，你跟胡家抢恒盛，反对派会伺机而动，等着钻空子。哥。
对于八卦流言，每个人都是按照自己的喜好去选择相信。我没有办法去改变别人的想法，时间会证明一切。到时候，姚先生你就知道，你刚刚说的话是多么的谬论。这么快就从姚君墨退化到姚先生了，看来刚才我的话惹你生气了。我向你道歉，我没有别的意思。没关系，我不介意。还有，你输了。啊？我输了？唉。如果有需要帮忙的地方，记得跟我说。谢谢你的好意。维林，你现在住在哪儿啊？你放心，我自己都已经安排好了。今天晚上跟我出席一个派对吧。那个派对上有好多帅哥，还有异国的小鲜肉，我给你补补课。我看我还是算了吧。爱情这门功课，我是注定要补课的。好了，我要去上班了，要不然经理又该骂我了。维林，拜拜。拜拜。拜拜。哥，你明知道维林最在乎的就是心仪，你干嘛讲那些话让他心里难过？我是关心他，不小心说错吗？关心？我发现自从维林回国之后，你就一直表现得很关心。老实交代，你是不是别有用心啊？老实交代，确实别有用心。你真喜欢维林？很感兴趣，所以你要替哥哥多多帮忙。我才不要！你有那么多女性好朋友，不要抢我的维林。嘿，是不是亲兄妹？看在亲兄妹的份上，如果你是认真的，我倒可以考虑考虑。开工了！认真。你上次安排给我那个计划书，我已经全部都起草完了。如果还有什么问题的话，董事长好。胡总，你交给我的事情，我现在就去办。有什么事让你这么有效率啊？有事啊？坐。这件事情，你做得很好，你用心了。不过，我最想知道的是，林维玲离开我们胡家，她到底去了哪里？妈，您放心，我们已经查出她落脚的地方，而且我已经安排好了，24小时都是我们的监控。那接下来你会怎么做？让她继续留在恒盛吗？这件事我确实有想过，不过我认为现在不是开除林维玲的好时候。毕竟我们恒盛高调地迎回创始人之女，时间还短短不到1个月。如果我们现在无缘无故的就开除她的话，恐怕外界会有很多质疑。更何况，人在眼下，更好掌握，不是吗？说得很有道理啊。但是我还是很担心，因为最近他跟姚氏的兄妹俩走得很近，而姚逸琛又是恒盛的第2大股东，我担心他还有别的阴谋，所以我决定要重返恒盛上班。回恒盛上班？对啊，
林维玲收购黄浩然股份的消息都已经传出去了，所以所有反对派的人都在等着看林维玲跟胡家反目夺产的好戏。恒盛不能够因为林维玲回归而造成混乱，所以我必须要坚守在恒盛。我倒要看看，谁敢在我胡心眼皮底下捣乱。这些诗婷、路雅坚果补水的礼盒套装啊，是我们公司这个季度的福利，你们认真的清点一下。下班之前啊，必须发放到各个部门。如果发不完的话，你们就别回去了，省得让人家部门的人说咱们后勤部不干正经事儿，整天就研究收购人家的股份。这些礼盒啊，可都是点过数的，你们甭想着偷偷摸摸的往回带。发福利没咱们就算了，还整天逼咱们干活，这明明就是刁难人嘛！没关系，我留下来就可以了。你们有事可以先走。这根本不是按不按时下班的事儿，他这明明就是在针对你嘛！反正这些工作总要有人来做，我慢慢做，肯定能做完的。威廉，我们怎么可能丢下你呢？3个人搭把手，很快就可以发完的。就是。威廉，你不能总是被人欺负呀！我知道了，谢谢你们。跟我们还客气什么呀？来。哎呦，姚总，哎呦，姚总，你好。客气了，叫我名字就可以了。哎呦，姚总，那多不好意思啊！哼，真是自信又自恋呢，招摇的跟个花孔雀似的。跟我们家男神李慕辰比起来，真是差远了。形容的还真是挺贴切的。您怎么今天有时间到后勤部里面去啊？我来找我朋友。对呀，朋友。哦，你说他怎么维玲。所以我必须要坚守在恒盛，没有任何人能够在我胡心眼皮底下捣乱。王书伟，到办公室来一下。我打算把林维玲提升为总裁第2助理，你去办理一下。总裁第2助理？你的意思是说，就让他坐在那里办公啊？不，我说胡总，我劝你还是不要跟董事长硬碰硬。如果你是恒盛的皇帝，那董事长就是恒盛的太后哎。我觉得你还是不要激怒董事长的好。如果不把林维玲升成第2助理，那夺产的传闻恐怕让他吃不消，所有人会趁这个机会踩上一脚。你要知道，这个世界上唯一能让林维玲受苦的人，只有我。好，那我这就去办。哦，对了，要记住，如果外界有任何的质疑，不要回应。放心吧，我是不会把某人嘴硬心软的事情说出去的。终于弄完了。天天姚总，为什么来后勤部啊？没有别的意思呀，保护你而已。
没有像我这样的男人替你撑腰，刘妍飞也就可以扒你一层皮。你看这些杂活，怎么也够你忙1个礼拜的。那我还真是要谢谢你了。不过你为什么要为我做这些？虽然我们小的时候是有一些交情，但是也不至于让你记到现在。姚君墨，你到底在想什么？你还真是直接呀，不躲避。哎，怎么他们为什么会在一起啊？哎，你看，你不能这么问一个男人，因为他们自己都不知道。当男人开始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就是一段感情的开始。王特助，哎，王特助，哎，你好，您来了。王特助，怎么来后勤部啊？我是来替胡总送人事调任通知单的。你为什么又在这儿啊，姚总？有事快说吧。这是胡总签署的人事部盖章的调任单。从今天起，后勤部的林维玲被调到总裁办公室，职位是总裁第2助理。总裁第2助理，王书维，你确定你没有找错人吗？你还是赶快去市公室吧，我们还要赶着去总裁助理室报道呢。去，快点！威灵，你被调到总裁室了，我们都舍不得你啊。威灵，调到总裁室好好做啊。我也舍不得你们。啊，好了，都散了吧啊，快点，都干活去啊！快干活去，快！喂，胡千羽这么做，是因为厌恶林维玲吗？还是要保护林维玲？哎，皇上的想法我们怎么能猜透啊？现在就连太后都准备再理朝政，重振朝纲啊！胡阿姨要去恒盛啊，是因为林维玲吗？哎，风雨欲来呀！嗨，你们2个怎么在这儿啊？不应该在楼上吃吗？和朋友吃饭才有意思呀。就是。哎，对了，听说你要升职了，真是恭喜你啊！以后工作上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尽管来找我。谢谢你，李总。不客气。沐晨，你怎么知道一定是好事？虽然升职流言不攻自破，但是从现在开始，你要跟胡千羽在一起工作。所以是好是坏还说不定。不过胡千羽也不像他们说的那么冷酷没人性，他对你还是处处留心的。嘿，Hello， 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什么好消息啊？在我一再推荐之下，胡千羽终于同意带大家去海边玩啦。哦。他不像是会跟我们一起玩的人啊。这只能说我们总裁啊，终于做了一件他年龄该做的事情。所以说呢，为了报答我的苦心，你这次必须陪我去老人中心啊！啊，姚小姐，您看一下，您看我们公司现在资金比较紧张，然后您恒盛公司能不能资助一下？因为贵公司一直在做慈善嘛。好，我看一下。啊，谢谢。维玲，你到外面去帮我拍拍老人的生活照吧。可以不相信我乔丽说过的话，但是你无法否认，各家媒体报道的有关夺产杀人的这些事，
是胡鑫害死了你的父亲林慎鹏，霸占了恒盛集团。再见啊！林小姐啊，哎呀，玫瑰一别，好久不见呐，啊！我听说你刚入职恒盛的时候遇到不少麻烦，那对我当年说的那番话，是不是多了一点体会啊？啊？我不知道您现在说这些话到底什么意思，但现在心已经让我回家。我以前不相信您的话，现在也不会相信，以后更不会相信。您也不用再对我白费口舌了。如果你的胡鑫阿姨那么爱你的话，她为什么要拿走本属于你的股票呢？对吧？心怡没有夺走我的股份，遗嘱里就是那样写的，这是我爸的意思。你不觉得这里面有问题吗？你想想，你是林董事长的遗孤，恒盛又是林董事长的心血，他为什么要把那么大一份财产都留给了胡鑫，而对于你这个独生女儿却不留1分钱？你不觉得这里面有问题吗？我不在乎恒盛的股份，我只希望一家人团聚而已。你不在乎，并不代表别人不在乎。你对你胡鑫阿姨的爱，我很感动。但是如果你拿这个理由来掩饰现实的话，那可就是讳疾忌医，掩耳盗铃啊！这是我们的家务事，心怡就像我妈妈一样，所以我不会相信您说的话，也不想再提这件事情。林小姐，我说的话句句属实。现在恒盛的档案室里应该还留有当年事发现场的影像资料备份。如果你这么自信的话，你应该不会害怕去找这些资料验证一下。这边，拜拜，等会儿拍。我这个也很好啊，不要，这个也很好。哇，短裤、背心、运动装，你也太健康了吧！我一直都很健康啊，而且难得出来玩，当然要穿得舒服，自己开心就好。你开心，男生很难过吧？哎，不会啊，我觉得他运动装很休闲，很不错啊。你看，并不是所有男生都跟你一样肤浅。吴晨，你有难题啊，可以跟兄弟说。喂，江总，走，我们去玩沙滩排球。怎么了？哦，没有，很开心，所有人都在一起，很热闹。哎，千羽呢？来，吴晨，追我呀！追不到，追不到！你要想抛弃你的工作，抛弃你老板的话，去海边玩，我没什么意见。胡总的工作指示才是我王书维最高纲领。
什么阳光沙滩啦、冲浪美色，通通都是过眼云烟。不过舒维啊，我说真的，难得来海边玩，出去放松一下。反而是你应该多休息，劳逸结合。为什么不到海滩去挥洒挥洒汗水，享受享受青春呢？还有工作需要完成。那就是太可惜了。可惜？嗯。来，再来！耶！我对出风头这件事情不感兴趣，想让君莫去做。嗯，真的什么都留给他吗？哇，君莫抱起维林哎，两个人贴得好近啊！哇，我觉得君莫这次说不定要捷足先登喽！哎，把你脏手拿开！哇！来一个！耶！哈哈！胡总驾到！君莫，你下场吧。我下场？为什么我下场？你没有看到比赛吗？4比1，你们被打得很惨。哎，对面的是我妹妹，另外是我好兄弟，我不忍心下手。所以你意思是说，如果不是你的妹妹，还有你的好兄弟，你才会打真的？吴千羽，如果对手是你的话，我绝对不会输。要不要比比？好啊，没问题。李文林，你先下场。这就是冲动的男性荷尔蒙啊！啊，加油啊！威廉，你觉得千羽和我哥谁会赢啊？他们两个谁更厉害一点？
这才是实力。嚯，你没事吧？怎么样？打得不错。你这不逞能吗？侥幸了。输了吧？哪有？我让了。没事吧？我没事，可能最近比较累，我休息一下就好了。不要因为我破坏了你们美好的假期。干嘛这样说啊？既然胡总醒了，那我先出去了。哎，林维岭，你觉得作为一个总裁第2助理，这个时候还有资格去享受阳光、沙滩、冲浪、美男吗？有王托助你在，我需要干什么吗？当然有，力气活。林维岭，我现在以总裁第1助理的身份安排你这个第2助理留下来照顾胡总。也太黑暗了吧！你才知道，这就是职场。切。原来你在装睡啊！看样子你没什么事，那我先出去了。这么快就要放弃赌约吗？不是说让我动心才可以永远留下来的吗？去帮我拿杯水吧。你放心，我会留下来照顾你。至于赌约，我也会撑到最后，看着你认输。最好是。我这么优秀，你们怎么不选我呢？什么啊？真是搞不懂你们。这酒还不错。哎，维良，没看出来你做菜还真有一手。这肉串、鸡腿还没烤熟呢，就觉得特别好吃了。我在美国上学的时候，也在餐厅打过工，所以特地跟师傅学了几手。难怪。哎，那我们这次的烧烤岂不是有了国际水准？辛苦你们了。我也来帮忙吧。哎，李总啊，这种粗活我们来干就行了。你呀，坐着去。哎，没事，真没事，总不能让我袖手旁观吧？好吧，好吧。李总，你想吃什么？我特意为你做了带有感激之情的烧烤。是吗？来，各位 ，Hello， 各位帅哥美女，看一下这边啊！来拍个照啊！1、2、3，不错。哎，咱们的照片要进入恒盛的档案室了。哎，等等，记得用软件给我们 P 一下。好的，没问题。档案室。谢了啊。
对啊，档案室是恒盛最崇高、最神秘的地方。没想到我们的照片还能在档案室里留下浓重的一笔，是不是很开心啊？出去玩的照片也可以进入恒盛最崇高、最神秘的地方了。对啊，恒盛的档案室除了存放一些创立公司以来最重要的资料以外，而且还会有一些有价值、有意义的东西也会存放在里面。我说的话句句属实。现在恒盛的档案室里应该还留有当年事发现场的影像资料备份。如果你这么自信的话，那应该不会害怕去找这些资料验证一下。那我们可以进去查资料吗？都说了是最崇高、最神秘的地方，公司怎么能让一般员工随随便便进进出出呢？就是，除了董事会，咱们公司能进去的就只有3个人，一个是咱们 CEO 胡总，另外一个是胡总的心腹特助王世维。那还有一个呢？还有一个是我呀。不会吧，威廉？你难道不知道恒盛有个档案室？我出国之前也不关心恒盛的事情，我父亲生前也没有跟我提过这些事。这样啊？难道我要把沐尘作为自己开始调查的第一个目标？哎，这个快好了吗？啊，好。哈哈，这个测谎仪是恒盛优化的新产品。谁要是说谎，测谎仪就会响，我就负责往坑里倒沙子。大家别怪我不留情啊，这就是我们海滩版真心话大冒险。嘿嘿嘿，好了，第一个问题，说出你们心目中的女神或者男神是谁？这么简单，我来吧。我的女神是奥黛丽·赫本。哎，等一下，我心目中的女神是雷切尔·卡森。哦不，女神是乔治亚·艾希弗。女神是汉娜·阿伦特。快别装了！现在大家都知道测谎仪的厉害了吧？说，你们心目中的女神是谁？胡总，你是第一个。我喜欢的女孩是一个善良，也需要被保护的人。真心话过关。君莫，轮到你了。哎，又是我。我心目中的女神，她的个性坚强又直接，虽然经常会被她的坦荡刺痛，哇，但却让你忍不住好奇而靠近她。真心话过关。嘿嘿，沐尘，我呀，我的女神是对生活非常热情，而且遇到任何困难都不会轻易放弃。因为她，我学到了很多宝贵的东西。真心话过关。这说的不都是同一个人？林维玲，这次轮到你了吧？我可不会因为你是我的学妹就心慈手软呢。我的男神是一个内心温暖的人。哎，就这么简单？
当然啦。不过说起温暖的人，我们这儿好像就一个人吧。真心话过关。洋洋，说。不用你们，我自己说。我心目中的男神是潇洒不羁但最重视家庭的哥哥姚君墨。我心中的男神是永远体贴温柔的李牧尘。我心目中的男神是勇于承担一切的胡千羽。哦，就是没有我是吧？哎，我还没说完。我心中的男神是明明满肚子坏水却装无辜的王舒维。真心话过关。今天大家都玩得尽兴啊！喂，舒维，喂，你去哪儿？王舒维，你回来啊！别走啊！你怎么在这儿？看来你对我的车界还不是很了解。等一下，刚为什么不让我带你回来？是因为你害怕他们知道你住在我的公寓？难道你不害怕吗？明天找他们来做客，我也不会介意。我不想让事情变得很复杂，夜已经很深了，我要休息了，请你离开。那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是不是回答完这个问题，你就会离开了？刚才在海边，你心中的那个男神，怎么听起来有点像李牧尘？你想多了。那你对李牧尘真实的想法又是什么呢？这已经是你问的第2个问题了。不过我会告诉你，我觉得他是一个好人。好人？是你对他过于面子，说他是个好人，还是你真的觉得他是一个好人？回答我。胡总，加上刚才赠送你的问题，你的问题已经超出数目。走的时候记得锁门哦，谢谢。董事长，你找我。我跟你说过，他是不会安分的。现在连你身边最好的朋友都在被他利用。说吧，今后你要怎么打算？别担心，我自有我的安排。都到了什么时候了，你还在敷衍我？是不是你对他还有感情啊？当然没有。证明给我看。好啊，妈，你不是有很多名媛淑女的资料吗？我看这样子好了，我们就安排一些你认为可以嫁进胡家的女孩子来相亲吧。真的？当然是真的，只要你不介意每天家里上演宫斗戏就好。你在说什么？妈，请相信我，相信我自有安排。林维林留在这里，绝对是有利用价值的。证明给我看，我才相信你。
你喜欢吃什么？都可以。明明是我约你吃饭，我自己却迟到。嗨，没事的，女生都有迟到的权利嘛。男人约会迟到，实在是很不好意思。如果是胡总的话，是可以原谅的。服务员，服务生，我们点餐。所以说呀，在美国打工虽然很辛苦，但是可以遇到很多有趣的人。我现在很多美国好朋友就是在打工的时候认识的。哦，是吗？哇，那你可真的比我幸运太多了。我觉得我那会儿在英国打工的时候，成天对着的就是些土豆的各种做法，所以我现在看到土豆啊，心里都有阴影了。怎么了？没有，我就是想说，回国之后，工作就没有那么有趣了，反而遇到很多困难，让我很无助。哦，其实你工作上遇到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来找我，说不定我可以帮得上忙的。谢谢你，沐晨。不过，我真有件事想请你帮忙。什么事情？我手上有一份报告要完成，但是需要去档案室调查一些资料。你可不可以再带我进去一次？哦，这样啊，真是抱歉了，恐怕这一次要让你失望了。因为上一次我带你去的时候已经是违反公司的规定了，所以不能再带你去第二次了。哎，不过你可以把你需要的资料告诉我，我帮你去搜集。没关系，谢谢你，我自己再想办法吧。啊，不好意思。怎么了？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感觉你脸色好差。估计刚刚笑得太开心，脱妆了吧？是吗？怎么样？你没事吧？是不是发烧了？我看看。先生、小姐，这是你们的红酒。红酒？对。不好意思，我们好像没有点红酒，是不是上错了？哦，我们没有搞错，是里面那位先生送给二位的。哎，你们怎么会在这儿？坐吧，我和徐小姐在这里用餐。对了，我们好像见过几次，只是没有正式介绍。这位是我们首席技术官李沐晨，这位徐小姐，我想我就不用多说了。徐小姐你好，一直想要认识你，没想到今天在这儿碰到了。李先生客气了。这位小姐，我在恒盛也遇见过几次，原来是李先生的女朋友啊。两位站在一起可真是相配啊。啊，这位是林小姐，我们只是同事而已。来这么浪漫的地方吃饭，恐怕以后就不仅仅是同事了吧？是吧，林小姐？徐小姐你好，我很喜欢看你拍的电影。谢谢林小姐。好了，你们慢慢吃吧，我就不打扰了。服务员，哎，这桌算我的。好的，先生。走吧。哇，这么贵的一瓶酒啊，真是大方。哎，不过你不喝酒的。
千羽，怎么了？小春，上车。你自己回去吧。千羽，这算什么约会呀？这已经是你第2次蓄意接近李慕辰了，我的耐心不等于放纵。跟你再说最后一次，不要再轻举妄动了，不要每次都在那边惹事，老让我来帮你伤口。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利用李慕辰进入档案室。你以为你瞒得住我妈吗？新一总是知道一切，掌握一切，可是为什么不告诉我？我爸自杀当天，他就在案发现场。你这些所谓的发现，你觉得当年警察调查会不知道吗？反对派难道不会一直咬着这个不放吗？如果真的有隐情，你又怎么可能随便走到档案室里面找到证据呢？这就是5年前警察调查案件的结果，还有医院提供的验尸报告。林伯伯当年是自杀，这就是当年的真相。还是放手吧。果然还是不相信我。你如果不相信我，就尽管来找我吧。不要去求别的男人。李总，哦，是你啊？怎么？是想给我一个解释？沐晨，昨天的事是因为胡千羽不希望我这个创始人孤女和恒盛最高技术人员有接触，他怕再生事端，把他和心仪再陷到流言蜚语之中。可是我看千羽的反应，好像有着很深的私人感情。
我和他有过年少时懵懂的感情。啊，原来如此。那看来这一切都说得通了。不好意思，隐瞒你这么久。那你这次回国也是为了千羽吗？不是为了他，我只是厌倦了在外漂泊的日子。那现在呢？你们之间还有感情的牵绊吗？我和他早就没了当初的那份感情。谢谢你的坦诚，虽然我心中还有一些疑虑，但是会选择相信你。其实不管怎么样，我都希望你们一家人可以尽快的和好如初。谢谢你，沐晨。刘玲，刘玲，刚刚去哪儿了？去见一个朋友。哇，你还真交友广阔，才回国不久，连香港都有朋友了，还一定要去见他。你在香港认识的这个朋友是什么时候认识的？是男人还是女人？在网上认识的，认识很久了。他住在香港，一直想见他，没有机会。刚刚陪他去逛了逛，女的。胡总，如果没有别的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哎，逛了这么久，肚子也应该饿了。刚好杂志里这个会所看起来挺不错的。不如我们就充当会游客，去逛一逛吧。胡总，我竞拍资料还没看完，我要先回去看。明天再说吧，我们走。胡总，我们这是要去哪儿？香港会所啊。我不饿，我口渴。对，我口渴。哎，师傅，靠边停车。小姐，这里不能停车的，停车要罚款的。这是500块钱，我把车费和停车费还有罚款费都给你了。快靠边，停一下。好吧。谢谢啊，下车。走了。Come on。我们坐这里吧。音乐不错啊。胡总，你好像很轻松的样子。你难道一点也不担心竞拍的事情吗？竞拍金额董事会已经批下来了吗？你关心这个干什么呢？我只是觉得过2天就要竞拍了，我想提前做一些功课。具体竞拍金额的事情是由舒维负责的，不在你的功课范围之内。不问不该问的问题，
是个称职合格的助理必备的条件。你没有听过一句话吗？酒壮人胆，易泄人庄。喝了酒之后，是最容易说实话和提要求的时候。喝什么果汁呢？我们喝酒吧。喝酒？你确定吗？你不是不能喝酒？我只是酒量不好，并不代表我喝不了酒。难得胡总你今天这么有情趣，我当然要陪你喝2杯啊，好庆祝我们今天的 Happy Together。怎么？你是害怕自己喝不够啊？好啊，既然你这么坚持的，那就听你的。服务员，帮我拿个骰子。好的。光喝酒太无聊了，我们来玩骰子吧。真心话大冒险，如果都做不到的话，那就只能喝酒，可以吗？好啊。怎么样？真心话还是大冒险？大冒险。那这样好了，你把服务生叫过来3次，然后告诉他没事了。怎么，不行吗？那你还是喝酒。好的，没问题。服务员。哎。没事了。服务员，您需要什么？没事了。姐姐，您这次又需要什么？我要餐巾纸。给您。还差一次，你没完成。再来。怎么样？真心话还是大冒险？真心话好了。那我问你好，你现在心里还有喜欢的人吗？他是谁？我怎么没有听你提过？是你留学时候认识的。还是你输了，这次选什么呢？大冒险好。来，要不来，你去那边立住，跟其中一位说你喜欢他。哎呀，1、2、3，还是真心话好了。好，我问你，你刚刚去见的人是谁？他真的是王永福？你什么时候认识他？
为什么？为什么每次都是你赢啊？老天爷太不公平了！可能凭骰子还能论长相吗？哎，好了，别喝了，差不多了，我们回去吧。你放开我！我告诉你，我今天一定要赢一次。5个6，我赢了，我终于赢了。我一定要问你一个问题，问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你不要走！为什么？为什么我出国那天你不来找我？你不是说让我等你吗？我等了，可是为什么你都不出现？为什么？为什么你没有出现？你告诉我。你说我们只是兄妹间的感情，你真的这样想的吗？你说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这是真的吗？你真的这么想的吗？我们只是在玩游戏，真心话大冒险，求你了，你告诉我真话好不好？不要让我猜你好不好？告诉我好不好？告诉我。舒维，我想问你一件事情。什么事儿？我记得昨天晚上我和胡总喝了很多酒，但后面我就断片了，什么都不记得了。是谁把我送回来的？这种事还有别人吗？当然是我了，我这辈子就是个操心的命啊！你说什么任劳任怨的事不是我做？别再闹了。那我昨天有没有说什么奇怪的话？奇怪？我去接你的时候，你一直都很奇怪啊，抱着我又哭又笑的，还把鼻涕沾了我一身。哎，那身衣服可是我花了半个月薪水买的 Valentino 啊！哦，对了，你不会有什么心理创伤吧？哭得那么厉害，要不要我帮你看一下星盘吧？看看你的月亮是不是有什么不良相位，帮你治愈一下灵魂深处的创伤。来吧，快把你生日报上来吧。你怎么相信星座？不是只有女孩子才关心这个吗？哎，喂，你不用去换衣服了。喂。哎，服务员，你好，你还记得我吗？记得。哎，你昨天好像在玩我一样，不停的叫我，还喝了很多酒，又哭又笑。哎，你知不知道我是怎么回去的？哎，又来了个男的，把你们都接走了。那我们说了什么？我会哭啊？我记得是你问了他一个问题，他回答完之后你就哭了。一个问题？这回来问。我一定要问你一个问题，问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你不要走！为什么我出国那天你不来找我？你不是说让我等你吗？我等了，可是为什么你都不出现？你说我们只是兄妹间的感情，你真的这样想的吗？你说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这是真的吗？你真的这么想的吗？我们只是在玩游戏，真心话大冒险，
你告诉我这话好不好？不要让我催你好不好？我越来越不敢告诉我触碰那条界限。告诉我。差一点我就相信这是恋爱的情节。如果我有一丝的贪恋，我怕我会沦陷。我没有办法回答。为什么没有办法回答？因为我从来没有忘记过你。我一直都深爱着你。你是说，你之前一直都在说谎？其实你还爱着我是吗？可是你为什么要骗我？你知不知道，当你说不爱我的时候，我有多难过？你现在不会在骗我吧？你不是说了真心话大冒险，我们只能说真的。我怕我会沦陷，故意对你坦白，不爱你，故意逃避你看我的眼睛，我怕靠近你，却靠得太近，我还骗不过自己，故意压抑隐藏我的情绪，故意让自己保持距离，我怕你看出我故意，就是代表我的心已全被你占据。哎，林伟良，这么晚你去哪儿了？哎呦，怎么了？眼睛红红的，这两天情绪不稳定，不要乱跑啊！哎，要不我帮你看看星盘吧？星盘呐，就是你跟自己潜意识对话的一扇窗口，真的能够帮助你化解内心深处的痛苦。我来就是告诉你们，我累了，想先休息了。老板，你昨天到底跟他说什么了？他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长腿叔叔，昨天我们出去喝酒，他说之前骗了我，他一直都喜欢我，从未忘记过。我真的搞不懂，你说他说的会是真的吗？如果是你，你会相信吗？对未来的发展非常有信心，谢谢。谢谢胡总。看一下李身上，哎，林威林，刚刚还看到，一转眼不见了。千羽啊，晚上有时间一块吃个饭吧。好。张总，金牌会快到了，陈氏、恒盛一直都是竞争对手，谢谢您。一起吃饭恐怕有点不方便。好的，谢谢您的关心，谢谢二位。不如这样好了，等金牌结束之后，我再专门设宴招待张总。天宇，我与你吃饭不是为了谈工作，我除了是张总以外，还是你的父亲。这次竞标，陈氏的胜算很大，可你是我的儿子，只要你一句话，
我随时可以退出竞标。你放心，父子连心，我不会为难你。张总，这几年我学到的知识，都在商场里。商场无父子，在这种环境之下，我们讲的不是亲情，而是利益。在商言商，我还是希望张总不要手下留情，和我们恒盛一较高下。胡董来了，来让一下，让一下。胡董事长，听说胡总和张总有10几年没见了，是不是您一直阻止他们见面？是啊，说一下。董事长，新闻发布会还顺利吗？已经结束了，好，非常顺利。胡董事长，今天您出现在香港，是否表示恒盛对明天的拍卖非常重视呢？胡董事长，听说您跟张总之前有过一段婚姻，离婚之后依然有一些恩怨。此次恒盛集团和陈氏集团共拍1块地皮，是否跟此事有关呢？我跟张总之间的感情问题不会放在工作上面，并且我们之间没有那么深的误会。工作之余，我们依然是好朋友。至于那些恩怨的传说，我相信应该是那些不了解我们的人杜撰出来的吧。是啊，从工作层面上来讲，我非常佩服胡董的能力。在感情方面，我们私下里还是好朋友，所以传说的恩怨问题根本不存在。张总说的对，过去的事情都已经过去了，我们依然是好朋友。他们2个说的对，我们3个认识很久了，但一直以来都是朋友。竞拍不会影响我们之间的友谊。环球不也要来参加竞拍吗？难道你们会觉得我和胡董事长之间有什么个人恩怨？商业行为不会影响真正的友谊，所以请大家不要误会，啊？就像乔总说的那样，既然我们大家这么久都没见了，今天晚上一起吃个饭，我请客，乔总赏脸吗？胡董事长的好意我心领。不过我在香港这边还有一个慈善募捐会，有些事情还要办，所以就不能陪2位。改天我做东，好好招待2位，啊！我会把小朋友们一起都请上，到时候可要闪光哦。不如3位一起合张影，留个纪念吧。是啊，3位合张影吧。对啊，是。好，来，大家好，快多拍2张。看这边，来看这边，来看这边。千羽，来，你看，这是你最喜欢吃的蟹黄汤包。这家的蟹黄汤包特别有名气，皮薄，汁多，用料也新鲜，快尝尝看，是不是你喜欢吃的口味？哎，你真的以为我们来就是为了吃你这顿饭吗？啊？这么多年来，你亏欠我们母子的，就这顿饭，通通都可以弥补吗？但凡你对我们母子还有一丝丝的愧疚，就请你应该立刻退出拍卖，不要再跟恒盛作对了。我不想跟你吵架，这么多年了，好不容易一家人坐在一起吃顿饭，过去的事情就别提了，好吗？来，千羽，你干什么呀？你还好意思说我们是一家人？你自己想想看，这么多年来，你有做父亲的样子吗？怎么是我没有做父亲的样子啊？你给过我做父亲的机会吗？多少次我去找你们，想修复我们之间的关系，你不是每次都把我拒之于门外吗？好啊，
现在要我做父亲的样子了，那你起码让千羽先认我这个父亲吧。千羽，你现在就叫我一声爸，我马上为我过去的事情向你们道歉。你做梦！你还好意思说这种话啊！不要吵了！我告诉你，千羽，我们走，跟这种人不要再废话。你不要急着走，这件事情一定要说清楚。进恒盛这么久，董事长不管干什么事情，都是气定神闲、成竹在胸的样子。还是第一次看到他情绪这么激动。新一好像很生气，我要进去。哎，这是他们的家事，终归还是要他们自己解决。我们毕竟是外人，还是别去插手。千羽，我就要你一句话，你今天到底认不认我这个父亲？好，今天我就给你个说法。张怀年，你给我听清楚了，你这一辈子都不配有儿子，你这一辈子也不配做父亲。胡心，你不要再缠我们了，你听到了没有？千羽，你没事吧？千羽，你们不要再吵了好吗？这么多年来，每次见面都吵个不停，有话就好好说。没有我，点个头，打个招呼，不要弄得像敌人一样。我不想听你们吵，我走了。千羽，老爸，你没事吧？千羽，可以陪我去走走。张叔，你没事吧？人家不都说了吗？女人就是麻烦。你看看你，年纪已经这么大了，身体又不好，胡董事长都不替你好好考虑考虑，好好的一家人，被他搞得四分五裂的。明明是你的儿子，他都不让你相认。对了，张叔，到时候你不会顾及父子情谊，故意留情吧？家事和公事，我还是分得清楚的，我不会有一丝的懈怠。陈总，你就放心吧。张叔，你说的对。我想别到时候您把他当亲儿子，他却根本不认您这个父亲，那不是得不偿失吗？胡董，还是没有人接。您不要太担心了，我已经派人出去找了，一有消息他们会第一时间告诉我的。知道了，你先休息吧。
虽然你不说，但是我知道你不开心。你知道吗？其实我站在这里很害怕，但是如果我不鼓起勇气站在这里的话，我相信我永远都看不到这么美丽的夜景。之前有人跟我说，只要自己不开心的时候，就要站在高处往下看，你就会发现所有的事物都变得很渺小。这个时候才知道自己的痛苦也变得微不足道。你看，从这里看下去，不管是深圳、香港，还是全世界，整个城市都变得很渺小。这个时候发现，原来自己的不开心真的是那么的小。我知道心怡和张伯伯的事情让你很难过，但他们是你的家人，所以不要愤怒，不要怨恨，只要尽自己的努力去爱他们，只要付出就会有回报。到时候你回过头发现，现在的一切都变得那么不值一提。你说呢？你知道吗？这个世界上存在过的人有2000亿个，就像天上银河系里面的星星一样，大约也有这么多。每颗星星与星星之间都离得很远，就像我们人一样。一个人遇见另外一个人，是2000亿分之一的奇迹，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握着我的手，干嘛？珍惜这2000亿分之一的缘分。